wasteland's breath, cliff edges pierce the sky ahead. You grip the wheel, I trace the path, rope coils loose, a silent thread. Beyond the cliff, our weights combine, tie the knot alone, a truth defined. We're tangled ropes, we're breaking free, a common ground, a separate sea. Enough, enough. 本节目由美团买药独家冠名播出，24小时看病买药，平均30分钟送达。本节目由999感冒灵赞助播出，爱人先爱己，暖暖在乎你。加入芒果 TV 会员，每周4、周5 12点更新，会员抢先48小时看正片 ，SVIP 额外抢先看下集。周3中午12点尊享爱人悄悄话，周6中午12点尊享会员加更版。进入智能电视应用中心，打开芒果 TV 电视端，大屏4K 更清晰。华为用户升级到鸿蒙5.1，参与鸿蒙有礼免费领取芒果 TV 会员，抢先看《再见爱人》第5季。好了，我们下一题啊。你们当中，在关系里最能忍耐的人是谁 ？Anson 吧，实话吧。想一想。好，凭就是这8天的了解，来，3、2、1，指。对，实话吧。哇，精彩了啊！都指了自己啊。好。没事，他还在刚才情绪里。对，你指的是自己。他自己没事，让他消化一下。Anson， 你指的是？我是希望。好，我们来看看你为什么指的是。因为过去8年嘛，我常常就是不知道他生气了，我从来都不知道他为什么，我每次都是对不起，我错了，你能原谅我吗？就是我都不知道的重点在哪，为什么错在哪？当我跟他分开了，我想慢慢想起来，他每次都跟我说，我都没有放在心。所以他过去8年就人很多，所以我觉得是他这些方面。那实话呢？你为什么觉得是你？说实话，这8年我们在一起的这8年，我觉得其实有很多事情，他做的事情让我觉得是无法接受的。但是我觉得他锻炼了我的耐心，我的 EQ 锻炼的挺好的，我现在觉得。但是我觉得在这几天，在这8天，我觉得反而我会指他。就是之前的8年一起的是我，但这8天我觉得是他。因为其实我挺心疼，就是我看到他好像一个傻瓜一样的在这儿，就是不知道发生什么事。他在一个情感方面是完全空白的。因为他是一个工作方面是非常厉害的一个人，但到这个地方的时候，他变成一个傻瓜，就完全幼儿园都不值的一个层面展示自己出来，我觉得太难了。突然间把这一面暴露出来。对，而且我也说了好多我们关系里面的他不好的一些东西出来。然后在这个节目里面，大家都知道他有哪里不好，或者是会说他其实不懂，会好快哭，很难受的，但他没有觉得难受，所以我觉得这个点让我觉得他的忍耐力其实比我们每个人都高，就是所有人说他的情绪还是高的，这还是正面的，非常积极的。对，其实不容易。真的不容易，真是实话，每次都会去心疼一下。很善良。我觉得都是真的，也没所谓吧。所以我才来，就是他说的是真的。我做过这些，那为什么不能够拿来说？拿来说，我可以的。要多说，
他好需要你的鼓励。你的一颦一笑，他会开心半天。我也还有很多东西要学吧，在这方面。对啊，大家努力吧。那你的生活中，工作、爱人、朋友，排序？现在还是之前呢？之前呢？工作是1，朋友是2，他是2.1。那2.1，那不就3吗？还在朋友这是以前2.1，没到2.1，晚了一点点。但我其实没有听过这个，他以前都是跟我说是工作我，然后家人朋友，所以他以前我没有听过这个，这是我第一次听到。因为我的行为是不能骗人的嘛，对吧？我连他的房间都给我朋友，对吗？你宁愿伤害我才给让你朋友。他为什么承认错误这么快呀？我的天哪！哪个时候是这样？那现在的排序呢？工作他跟朋友，然后是朋友。对。家人呢？工作跟他一样。家人在哪儿呢？家人就是同样啊，就是跟我。就我爸妈一样嘛，对吗？在哪里呢？一样是哪里？真的是没有，他从来都没有跟我说过这个。他就是工作，然后家人跟我，然后才是朋友，一直都是这样说的。然后现在又不一样了，所以你说我怎么可以相信他每句话哪一个是对，哪个是错的？就不一样。他有的时候是这样的一个版本，然后过了几个月可能是另外一个版本。我希望是他可能以前不知道是骗我，然后现在才说真话。我希望是这样。感受不一样就变了呗，不够真实。我是不是其实在很迷糊的状态，觉得他很爱我，其实他没有那么爱我了，因为我真的是觉得他很爱我。我是不是应该怀疑一下自己这个想法呢？因为每次你问我问题，我都觉得安森他肯定很爱我，他是很专一，他眼中只有我，我知道他非常爱我，但其实他表现出来的一些行为，之前的行为是不是那样的呀？所以我也要考虑一下我自己是不是催眠了自己啊。好了，想想开心的吧。来吧，今天的第2个游戏，匿名真心话。良药苦口，能否吞落下肚？苦口良药，处方又来自何处？嘉宾轮流担任题主，抽取问题卡。其他的人则需要把自己的回答用手机发给真心树洞，树洞将匿名公布所有嘉宾的答案。什么意思啊？哇，好复杂。题主猜测这些回答分别是谁写的，如果全部猜对，则公布所有回答对应的嘉宾。哇，猜对了就公布。若猜错一个，则隐藏全部，我们就不知道这一题这个答案是谁给的了。真的好好玩哦，好玩哦，好吸引人。懂不懂？肯定不懂。良药苦口，吞落下肚。苦口良药，处方又来自何处？表情好严肃，我都不懂。令明我知道说什么。就是首先有没有第一个想做题主的人？那我来呗。抽取问题卡，题主是梁松同学。假设我和我的伴侣有一天分开了，你认为最有可能的原因是什么？
大家都得想一想。然后不用有心理负担，因为是用打印机打出来，看不出来是。对，看不出，也没有笔记。大家把这个原因发到答案树洞。自己回答自己的问题是不是？就是把这题发过去，然后我们把它打印出来，因为就不知道是谁回答的问题。所有人匿名，所有人来回答。我都想参与一下。参与一下吧，参与一下吧，来一个迷惑选项。但我这个播不了。没事，我们俩知道就行。都发完了啊。好，答案收集完毕了，我们来看第一个答案，请启动。都过于自我，都过于自我。好刺激。我暂时先给二哥吧。好。小豆应该不会写的这么的，这太不是很走心的，其实。这太不是很走心的，其实。如果是小豆讲的话，应该不只是这些，反正我用了一个排除法。all right。天哪！好，我们看第二个答案。执着于谁对谁错，不放过对方。一定要争个对错。这个像实话。这个在我看来，其实也是诗画姐的这种思维方式。实话。你看重如果是对错，那就是对错；如果你看重的是爱，那就没有问题。你现在是关注对错还是关注爱吗？这轻轻一句问的好棒哦！我是很相信，我的心中永远都是追逐爱的，对错根本就不重要。但是你们俩不一直在争对错吗？其实，在我看来，你也有在争啊，其实。对，因为一个人吵架吵不了呀。其实我觉得他们两个人都在意对错，只是他可能是比较执着一些说的话，他就是执着的是他的感情感受，所以就连不起来，因为他对连不上，就总是连不上。执着于爱的时候，对错问题不会那么显著的。好，我们来看看下一个。已经没爱了。哇 ，Anson 吧。这个是我小豆豆的。为什么排除法？因为你总是觉得我不爱你，这个是在你心中最大的一个坎儿。包括你有的时候去抠我的字儿，都是会有一个这个问题在这里，在你心里扎很深。可能是你一直以来没有安全感，过往的经历也好，包括到这里，才会有这样子的那些所谓的预判啊，和那些想要拿到的东西，就是这样没了。没有爱像 Anson 写的。我觉得分开时已经没有爱了。对啊，是 Anson。吵架太厉害，每天都是这样，
吵到梁松不想讲了，慢慢就他说什么他都不听，慢慢他也不跟他讲，就两个都没有声音。你不是不爱他，你不知道怎么爱他。好，来对一下答案。这个答案我比对过了，要匿名。匿名了，匿名了。因为他们就是每一次吵架都是这样啊，自己变成一个受害者，对方是不对的，然后就说你怎么了，你怎么了？所以如果要硬要对方去认同，这个不可能，因为梁松说的不是发生的事情，他是说自己的情绪，美妍是理解不到他的情绪，没办法连上的话就走不下去了。我觉得你们俩可以好好看看这些答案，其实我觉得都是挺客观的建议了。OK。如果是我的话，我觉得那可能就是我可能真的扛不住了，那是扛太久了，扛太久了，扛得太频繁了，扛了大的，扛小的，扛完小的，扛中的，没完没了的扛，没完没了的扛，哎。也累了嘛。本节目由美团买药独家冠名播出，24小时看病买药，平均30分钟送达。本节目由999感冒灵赞助播出，爱人先爱己，暖暖在乎你。本节目由华莱士赞助播出，全鸡汉堡就是配，爱人共享好滋味。本节目由爱他美领益赞助播出，超400倍母源自护菌。相爱的人也会被忙碌拉开节奏。别忘了好好爱自己。不如先找到自己的节奏。陪伴有时差，但爱自己随时出发。爱人先爱己，暖暖在乎你。到你了。就这样吧。你认为我的哪种行为最容易导致矛盾升级？这个很好答，我觉得对待哥哥姐们来说。但是不好猜是谁说的这个，是，只能看表达方式了。一题比一题吓人，已经有点要不敢开麦了，加油！在这把这个原因发到答案树洞。喋喋不休。哇！对错就是不停说，追击之类的，就是不停说，就是一直机关枪。因为美妍对自己是有认识的，她这个自己是认识的。好了，好，答案收集完毕啊。好，请看第一个答案。喋喋不休，没有任何的语气。其实这个是他第一要位的诉求，他唯一的诉求就是喋喋不休。我是知道他特别不喜欢。就是关于你们俩的问题是非常直接的，对吧？
问题比较显化吧。他认可这个答案的，对他认可的。来下一个答案。我先看有没有口字旁。认为得到了对方的反应和认同，就是解决了问题。啊，就是我执着于得到对方的反应和认同。这个像诗画的，给他吧，暂时啊，暂时。因为我觉得这句话另外一个意思就是得到了认同和肯定，它并不代表这个问题解决了。我觉得有可能是他的一个观点，稍微符合他，先看看吧，先看看吧。不太会。OK， 下一个答案。长长大长。谁呀？谁呀？一定是他。你可不可以不要这么暴露？每次这题目充分说明 Anson 是东北人，就爱吵吵。我就说了去过东北呗，一直吵着吵着。我去过东北大米。我用排除法吧，排除法我觉得应该是2个。太明显了。好了，你也仔细看看。但其实我觉得这个应该不是他的，因为，这个像诗画的。这2道题这样吧，问完了是吗？我确定吧，我确定吧。好，来吧，确定吧。来，大家请举起来，我来对一下哈。噔噔噔噔噔唯一能确定。厉害的你，怎么样？是吧？都对，全部正确。哇，真的啊，真的厉害，聪明。哇，我好意外啊！哇，去参加大侦探吧，竟然全对了。那诗画你认为是？因为他们其实吵架就是为了解决问题，但他们的方式就是想要认同我的方式，认同他的方式。不只是认同，你有的时候可能吵就是想要一个反应，因为你觉得你自己很生气，你要他的反应。那你以为这样是解决问题，但是可以让问题更加……我能理解姐姐的意思。我就觉得不管是谁说，但这些我都认同。大家都是各自的意见嘛。所以你现在今天通过这一题，完全就是更加直接的了解了对方的诉求，基本上同样的都是喋喋不休，喋喋不休。那个其实是同一个意思，同一个意思。对，其实他也是一直在吵。对，哇，这题目挺好。对，我觉得你俩问题的根本，我现在也没太看明白，但是可能还是得真正去解决问题。问题的根本，对，问题的根本，因为每次都是很小的事儿，没有问题，就是他在说逻辑，他在说情绪，但是大家都要对方理解，但大家都理解不到。诗画姐说的是对的，就是我在讲这个事情，它本身是怎么样这个顺序，他在讲这个情绪已经怎么样，可能没有那么多的记忆，咱们搭不上线。那既然搭不上线，这个问题解决不了，那我们能解决的下一步就是不要让它升级，差不多停住先。对，我觉得蛮可惜的，因为我真觉得你俩这个好的时候那个状态好甜呀。对。我觉得搭不上线的原因，其实也跟我上一个答案，是一样的。我觉得根本原因是那个。你再把这答案看一下，只有你猜中。我觉得根本原因是那个。这个。是的。
过于自我。是的，我觉得根本原因是他们都过于自我了，就有一点点觉得自己是受害者的角度了。如果一旦双方陷入到自己是受害者的角度了，就不可能听见对方，就永远不可能搭上线。他说到双方就挺了不起的，这个台词都在自证我多么爱你，你却多么不在乎。陷于自己的一个脑颅内高潮，所以我写的是都过于自我，觉得这是我跟他都需要深刻去理解的问题。曾经我知道我自己是一个很有负面心理的人，我从来都是承认的。我也知道我现在是喋喋不休的人，尽管我有我的理由，但我确实是这样做的，我都承认。一直强调借口，它其实就是一种找理由。你不断的强调这些东西，你就会更加觉得委屈，你就根本不可能直面自己了，你会被这个理由和借口带得越走越远。所以我写的是太过于自我。太聪明了，心理年龄和实际年龄的反差。还好在他用了一个都，他没有说你就是太自我了，但是我承认我是有的时候有点自我。这两个题目就算真的是提了个醒。对啊，而且我觉得大家说的很中肯，挺直接的发现自己问题。你收藏吧，拿回去晚上读一读。不，两个人都一起读啊，这个不是一个人的问题啊。哇，吴昕补的真好。你们今天晚上在睡之前一起拿出来，一起朗诵，困得要死了，还要拿出来读。明天是各位的第9天，将开启本次旅程的爱人2人单线旅行。这么早啊？单线，哇哦，单线了。那明天的2人旅行，大家都开心一点喽，好吗？这一站我们就陪伴到这儿了，辛苦辛苦辛苦，谢谢谢谢。希望你们到最后都有自己的答案哦。哎，梁松，你38岁了，你说成长这么痛苦，哎呦我的妈呀！还有我的选择，反正我是我的否了，降低了，降低了一点。现在发生的事情比较多，不是能3言2语就说明白的。就是他更动摇了，有一点失望了。嗯。今天我是非常享受跟 Anson 一起从早上送咖啡给我呀，我看到他是真的很用心去改变，虽然我真的是不知道这个改变跟之前是不是一模一样，但我现在今天只是享受这一刻。哇，哎呀，太奇妙了！这是不是第一次啊？对，他第一次选了否。啊。
我在读那些对答案。哇哦！没有了，有解法专线。我们这一季推出了24小时有解法专线的一个环节，如果大家有任何难以消化的情绪，我们都可以拿出这一本磁带，录下大家的留言，大家会在24个小时之内收到一份来自远方的特别的回复，有且只有一次的使用机会，希望大家好好使用。如果大家有任何的困惑、不解和难以消化的情绪，我们都可以拿出这一本磁带，录下大家的留言。老梁已经用了他的磁带，这一切东西又是一个莫比乌斯环，我是真的没有办法。人可以坏，但是不可以蠢。你这个女人就是又坏又蠢。我真的这么差劲吗？我做的真的有这么不好吗？哇，同时用哎，证明嘉哥你们去的动静很大哎。就是虽然大家都填了否，但是又触发了那个有解法的这个专线，对吧？对。然后说明就是在填否的时候，其实心里也是有很多的情绪的。是的。薇佳，我先要说一句，就开始我看到你们俩去。我觉得前面有倪萍大姐这种雷霆之力，你们就是陪他们玩，结果那种细雨润无声的，然后是层层递进是问话的，但这个问话是更重要的，启发他们往哪个方向去引导，非常高级，好会问哦，非常高级，还是无心会问。你们俩都好专业，一个问，一个在旁边，一个在接着问。对，你的精准提问是一个矢量，它是有箭头的，往哪里走。然后面对你自己一直回避的问题，就找到了，再问一下。妈呀！你让我用我的老花眼在看那上面的流程是什么，我都不好意思了。要用眼镜吗？其实我跟欣欣算是擅长的，因为首先他们对我们不陌生，可能是拉近了一个距离。第二个是我们就是营造了一个大家都可以说话的声场。就是大家就是彼此就是愿意掏心窝，而且你们俩真的很敏锐，谁的表情，谁是不是在赌气，都能马上发现，哇，太厉害了，还是很有压力的。但是沉浸式的体验真的是很特别的，在那个环境当中，真的就是能够非常强烈的感觉到大家的气氛跟情绪扑面而来。哎呦，你们也。下次有机会做一下，去飞行家园，好，有机会。没想到这个蔡明老师跟倪萍老师去了以后，大家都想通了。而我跟吴昕去了以后，哎，就感觉大家都又想不明白了，有点像鲶鱼效应的感觉，就是好像是搅和了这个鲶鱼。你的这个说的这个场景啊，很像我工作的时候会遇到的一种场景。这个人他来到咨询室的时候只有一个问题，但是如果这个咨询是有效的，他离开的时候有100个问题，它是好的变化，就是问题变得更多了，和更具体了。对，他们求助的问题和老师的应答都会播出来吗？对，会。哦，那挺好的。而且就是24小时有解法，就是意味着我必须要在1天之内。所以说我说的节目是公共教育节目呀，现在就是可以帮助人的。好了，那有个排序啊，我们大家也可以尝试排一下：工作、伴侣、家人，还有朋友吧。刚才看的时候，胡老师就在说，
都能排开的，都能安排的，都不是问题。动态的啊，排序常常在变的。你是可以有能力把每一件事情排好的。同时出现的时候怎么办？同时说再分优先级啊。就是你伴侣出差了，然后呢，你又跟家人安排了旅行，这时候又突然来了个工作。那伴侣呢又不出差了，又回来了，那就带着伴侣和家人一起出差啊。工作还没答应，不要了。心如你的排序呢？我以前就是没结婚之前，肯定就是朋友第一，工作，因为我就是很重视朋友，但我朋友都是一些老朋友，因为我会觉得家人是我永远的后盾。但是后来自己有了家庭之后，我确实是家庭第一，工作第二，朋友第三。我觉得这个是会因为你的年纪、你的经历而有不同的改变的。Papi 呢？我具体情况具体分析。比如说此时此刻，那你也是动态的。动态，那一定是工作最重要。但你说我在假期，那一定是家人最重要。所以我认为你在什么环境里面，当时那个环境就对你来说是最重要的。那如果加一个自己呢？加一个自己，那一定是自己啊，因为每一个环境都是你自己选择的。这问题是蛮有意思。第一，自己是不能单独排的。你其实谈的都是自己的工作，对，自己的爱人、自己的家庭、自己的事业，所有这构成你生活意义。在英文里面现在出现一个词叫 BAE， 它的意思是 before anyone else。它的定义就是把你放在任何其他人之前，这是伴侣的定义。但是呢，是不是每个人在每时每刻，不管轻重缓急，都是一样的？一个伴侣要一杯奶茶，和你要马上送一个报告，哪个重要？你不能说我因为处理了那个报告，那个 deadline 就忽视了没有把伴侣作为最优先的人。一个好的伴侣有一点是特别重要的，就是他理解那些对你重要的事情。我是立马就选的伴侣。我是丝毫没有排序了。因为我就像老师说的这个英文单词一样，我的第一直觉我是觉得伴侣是优先的。如果他也有信心，或者他也能够了解到我是把他排第一，他也就不会在乎我要怎么去处理这个东西。你想，如果遇到所有的事情，先跟伴侣商量，在这个意义上，就是把伴侣他的感受，他的放在第一。对，诗画的那个转变是第一次，他说不分，对吧？对，我就觉得他知道那些问题都在，但是那个执着真的是有力量哦。他受过那些伤害，从来没有让他的心是有老茧迟钝了。他对人的那种感受性是很强的，对，那种善意，对那种打动他，他觉得好像还是可以重新开始。诗画经常会在比如说到一个点，他就会马上对Anson 特别的好，然后就会帮他说很多很多的话。他今天是看到，就是他那么直率的说了他，就一个男生在这个场面上会感到羞耻的，他羞耻他就接受下来了，他没有表现出任何委屈，他觉得那是要多大的一种决心和意愿。Anson 是不是有掉眼泪吗？好像是诗人有点红红的，我当时有点共情了。诗画他就觉得好像这个Anson 有点可怜呐，就在这个圈呢，听不懂。他就是真的就是不适应，但这就是今天他公开表达了你的苦心被我收到了，对吧？表达这个他就准备是要尝试了，他的选择是也是否，就是不分的意思，就是意味着他可能要接受他。对，更期待下一期。一直觉得风雨过后会有彩虹的那种感觉。对，无论是真实的事情还是影视就虚构作品，它最难的写人的转变。你说作家写一个人的转变是很难的，但是他这是真的人在转变，而且在短的时间里非常不容易。像我们的这个Anson AI。好像这一次就投喂吃到了更多的数据，侠骨柔情的感觉，对吧？梁松愿意把那些答案全部带回去，缩着嘴还要看那些答案。对，好了，下一次就是他们的单线旅行了。我更期待那个磁带的24小时的反馈。是的，哇，而且24小时必须有专家给他们解出来。哇，期待一下了。好了，好，让我们催更团喊出我们的口号：再见容易，再见很难。我们下期再见。谢谢大家。爱人单线旅行。哇，我特别喜欢这样的他。
好像一个小朋友，很单纯的。我保护你。这种情景是他们关系最好的、最舒服的事情。哇，奔向落日。我们不谈论不少的时候，真的很好，我们好像也很能玩得到一起去啊。我有不好的预感，但凡碰到他觉得不顺心了，肯定还是要出来说我，没有尊重可言的。好不稳定哦，2个人都好不稳定，易燃易爆。有解法专线，这位先生你好，你的有解法专线由我来接单。李松蔚老师，有解法专线时钟可以解法了。有解法，有解法，正儿八经有解法。突然一下彻悟了。之前没有想过这个东西，我觉得我搏一搏，我好像不是不能离开。这就是有解法的这个妙。撑腰好友。斯琳娜有跟我们讲，我们全哑掉放。他有跟你说吗？有。哦，你有跟他说，但是你没有跟你老婆讲。这个撑腰是真的有撑到腰。是哪个方面喜欢他？他全都改掉还是怎样的？不能骗人。其实我做什么都不能跟着你，你撑腰，你撑腰，哇，硬气了。尤其他永远都能听懂我在讲什么。哎，老妈 ，Hello， 天哪，婆婆。那你觉得美颜会有一天离开你吗？我直接开始问了。能分开吗？婆婆应该不爽他们很久了。跟你不过，他可以跟我过呀。年纪轻轻嫁了个老男人，你们2个人每天无中生有，战争就起来了。实际上他俩真的很闲，啥都没做，每天你就躺在床上躺着嘛，你就天天说你做了什么做了什么，你去做嘛。婆婆挺厉害。更多精彩内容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，上微博参与在下人微博观察团话题讨论，分享你的观点，和微博网友一起边看边聊。上微博搜索在家人话题页，解锁更多节目精彩幕后花絮。打开百度网盘，搜索在家人5，独家高清物料全盘掌握。